如果你的皮肤经常出现泛红、冒痘痘，就是所谓的这个痤疮，也就是闭口粉刺的话，或者就是因为冬天供暖干燥导致皮肤经常冒痘，那么这期视频你一定要看到底，因为别的主播在研究你的钱包，而我在关心你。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这个花歇护的专注肌肤健康。它这个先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包装，这个包装上边它有这个产品注册编号，有这个生产许可编号。它这个都是医用的这个化妆品，它才有这个了。如果说你只是像一些其他的普通的化妆品，它是没有这个的。因为先给大家看一下它这个包装，这个都是快递盒，都是定制的包装。然后我们把它打开以后，看一下这个包装主体，这个名字叫医用透明质酸钠皮肤修护凝胶，它上面都有它这个注册的这个编号这些，因为它是医用的化妆品，它才有这些嘛。它和普通的化妆品对比的话，就是你如果说你的皮肤是敏感皮肤，它是100%是可以用的，因为它就是不含这个致敏的这个成分，就是不含这个重金属呀这些，它就是在这个制作过程中，要比那些普通的化妆品制作标准要高很多。然后就像我刚才提到的，就如果说你经常因为熬夜或者就是作息不规律，下巴、额头它经常冒痘痘的话，这个时候你就可以考虑用它来修复一下，或者说就是你去做过医美，它需要这个进行这个术后修复的话，也可以考虑这一款。那说了这么多，然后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这个皮肤。你像我这个皮肤，我就是鼻子下边它有一点泛红，就是如果说这种情况的话，你用它就是可以的。这个都是实拍，你看，包括你看我这嘴巴这个位置，它这个位置它也是，就是因为我游泳可能是这个皮肤感染了，它就上面出的这个叫脂疣，然后我抹的这个药，因为它这个药它是有腐蚀性的，它在这个修复的过程中，就像我鼻子这一块，这个位置，它就出现这个泛红这个情况了。这个时候用它修复是会比较好一些的。然后我们把它拆开看一下，它抹到脸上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我今天因为我为什么要做这个分享呢？因为我的皮肤出现了这个情况。其实我也是因为像以前的话，这个比如说就是皮肤上出了这个痘痘什么的，我也会抹一些其他的东西让它赶快修复。但是这次就是尤其是我鼻子这一块，我已经抹药抹了好久了，但是一直没有好，所以说想到用这个花歇护这一款这个修护凝胶，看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这个是它拆开的这个包装主体，这是30克是一支。然后我们把它打开，抹到我鼻子上，因为我现在是我的这个皮肤就是鼻子这一块和这一块它是需要修复的，但是像大家看到的是一样的，你这个是往皮肤上抹的，它上面有一点我就不浪费了，我们直接先把它抹掉，给大家看一下。还有我这个位置，下巴像我鼻子就是嘴巴这一块的话，它很干燥，就是因为我们这边它有这个，它是因为有地暖嘛，地暖在这个冬天它是很干的，然后它很干燥，它这个皮肤就很容易反复出一些这个痘痘什么的，包括你看，像这个位置，就是如果说你的皮肤也是这种情况的话，非常推荐大家这样抹上试一下。包括你看这个位置，就是我希望我的分享是对于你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是真实有用有帮助的。因为一般我的这个护肤情况是个什么样子，如果说我的脸上冒痘了，我会先用这个医用盐水把它装到小喷壶，我先喷一下，先让这个皮肤起到一个杀菌消毒的这个作用，然后你再去抹这个，先把这个合上，
然后你再去用它这个修护凝胶，然后再去修护。反正这个上面它是有效期是3年。大家就是你在看到这个 vlog 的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宝贝详情页里面它有写的这个很详细的这个介绍。我主要就是说，如果说你的皮肤就出现了和我这个皮肤是一样的这个情况，你可以用它去进行这个修复，它肯定是有用的，因为它医用的这个标准是要比那些普通的这个化妆品标准是要高很多的。而且你打开它的宝贝详情页里面，它有这个医疗器械这个注册这个账号，这些都是有的，这是第一点。因为每个人的皮肤都不一样，而且它这一款是，如果说你是女性，现在你处在这个怀孕这个阶段，这个孕妇也是可以用的，就是它是会医用标准，它是要高于那些普通化妆品。第一标准高，第二它就是不含那些什么激素呀，这个什么不含铁，就是那些重金属，不含什么那个什么微量的这个防腐剂，那些都不含有，就是它就相当于你买牛奶一样，它是零添加，更健康，就是它这些东西用在你皮肤上的时候，肯定对你这个皮肤是会更好的。我把这个东西我已经抹到我这个脸上了，你知道脸上它这个出痘痘，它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因为脸上这个补水效果不好，它这一款也能起到一个补水的作用。刚才抹到这个鼻子上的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渗透能力，还是很 OK 的。我给大家放到2倍，你看一下这个情况，就是你作为参考你就知道了。看鼻子上只有一个点，一直没有好，就是它这个痘痘已经下去了，但是这个红点没有好，所以说我现在就是要用这一款去修复呢。你看下巴这一块也是，你看这儿这都是需要修复的。所以说你美颜，如果你美颜的话，你只能让大家看到你网上你很好看，但是现实中见到你呢，是吧？这个还是需要用一款适合自己的这个修护凝胶，去把这个整个皮肤给好好的修护一下。然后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希望我的这个护肤的这个 vlog 对于屏幕前的你是有一些帮助的。